今天分享几个小偏方，用来缓解咳嗽、发热等症。如果咳嗽、喉咙干痒，用花椒煮雪梨。小时候我咳嗽感冒，我妈就会煮这个，喝完润润的，发热但不出汗的喝红枣姜汤，没有红枣的也可以不放。喝完全身热乎乎的，很容易就出汗了。喉咙痛吃盐蒸橙子，咳嗽喉咙痛的都可以吃一个止咳，清咳吃一两次就会有效果。咳得厉害的多吃几次，记得盐不要放多了。